亮亮，卡西上得哎！彤彤姐姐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我没有听清楚哎。我说亮亮，卡西上得哎，小声一点。你看小蜜在听音乐，你这样会吵到她哎。小蜜她戴耳机听音乐，不要紧的啦。哎，怎么会冇要紧？冇要紧，不要紧。你这样子吵闹会吵到其他人呢，而且说不定还吵到邻居哦。对不起啦，彤彤姐姐，我开车开得太开心了，都没有想到别人呢。好啦，没关系啦，下次注意点就好咯。好，那我车要开走咯，蹦蹦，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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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亮亮，卡西上得哎。卡西上得哎，小声一点。卡西上得哎，小声一点。一闪一闪亮晶晶。好，亮亮，卡西上得哎，会吵到别人的。满天都是小星星。亮亮，卡西上得哎，你太大声了。刚刚还是很大声吗？是啊。好吧。我唱完了，好听吗？应该只有天使听得到哦。冇要紧，不要紧。冇要紧，不要紧。彤彤姐姐，我忘了带铅笔盒回来了。冇要紧，我的可以先借你啊。我也忘了带水壶回来了。冇要紧，明天带回来记得洗一洗就好了。我还忘了带书包回来耶。那明天要交的功课怎么办？那我们现在赶快回去拿，陪我。好，我陪你。冇要紧，卡西上得哎。2句客家话，小朋友都学起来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张来了。